斯里兰卡中部山区过去几天接连遭受暴雨侵袭，导致多处发生水灾。星期二晚上，当地爆发了严重泥石流。根据红十字会，倾泻而下的泥石流掩埋了三个依山而建的村落，估计有大约220个家庭惨遭活埋，失踪人数还无法确定。斯里兰卡军方已经派出了300名人员前往现场救援，目前搜救人员已经找到18具遗体，另外有大约180人成功逃生。红十字会表示，发生泥石流的地区非常偏远，大型挖掘工具无法及时赶到，因此救援人员只能够徒步入山，徒手挖掘，严重拖慢了救援进度。